这部影片要介绍的是声光环保垃圾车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外包装，是一个开窗式的设计。然后它这边可以看到它整台车子的大小还有颜色。那它是适合3岁跟3岁以上的小朋友。里面呢有非常多的一些声光啊，还有这个倒垃圾的机关等功能。那我们待会影片后面也会做详细的介绍。我们看一下它的侧边，侧边有这个功能的示意图，然后背面也是。这是倒垃圾的功能。那它上面呢还有做这个手把的设计，所以喜欢玩具车的小朋友这一款可以当做这个送礼。接着介绍它的里面内容物，里面有垃圾车，然后还有这个垃圾桶，它是可以这样子分离的。啊，这样子这个边有一个盖子可以把它打开。然后它还有一些的这个机关呢，待会会一一介绍。那它整体呢，其实是一个仿真的造型，然后可以刚刚看到它整个的设计，它都是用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，然后边缘也都没有什么毛刺，包含刚才提到这个垃圾桶也是，边边都是这个圆角的设计，所以对小朋友来讲是很安全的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它有一些机关。我们现在讲一下它这个倒垃圾的一个机关。那我们先把垃圾桶先插到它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两侧灰色的这个地方，还有一个孔洞，就直接把它这样子插进去。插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去用手抓住它的这个支架灰色的地方，然后把它往后去搬上去，像这样子。那我们的这个垃圾桶可以到这个上方的位置。那可以注意看一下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地方啊，还有一个角度，就是我们可以抓住灰色两侧这边，可以再把它往下，然后整个的垃圾桶呢，它就会把它里面的东西倒到我们的垃圾车里面，然后呢，再把它就是放下来。接着就可以从它最后面这边有一个车门，可以把它打开。那打开的时候呢，因为它是有一个卡榫在里面，所以呢，就是请在打开的时候可以稍微往上，这样子去往上再搬开。如果你是直接这样子硬开的话是没有办法的，你可以稍微往上一点，就可以比较轻松的把这个后面的车门呢，把它这样子打开，然后再倒出里面的这个垃圾。那我们示范这个放一些小垃圾进去。那我们假装这是我们的垃圾，就放到这个垃圾桶里面，把它盖起来，然后穿到它的这个灰色支架，然后注意看一下，两边都要穿到。现在穿进去之后，我们就是握住这边，你可以握住两侧，或者是握住这个位置也可以，就是只要把它可以往上。那这边要特别注意，就是我们在往上的时候，我们右手可以去抓住这个车身的地方，避免就是可能整台车都被我们拉起来。所以记得就是右手可以这样子抓住，做一个固定，然后左手把它的这个支架的地方这个机关往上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垃圾桶这边还可以再把它整个倒下去。那假设说我们车门有这个盖子有点卡住的话，可以用手这样子打开，然后就会看到我们的垃圾就进到这个垃圾车里面，然后这边就可以把它放到它的原位。接着就是打开这边的车门，然后你也可以去准备一个小东西，然后说假装把它倒进去。开这个后面的车门的时候，记得要稍微往上再往外搬开，然后抓住我们的整个车身，把它里面垃圾倒出来，像这样子。然后这是可以让小朋友呢去认识这个垃圾车，它在搬运啊，然后还有去把这个垃圾就是倾倒出来的一个动作。那整个机关呢都是就是靠着这个手动来去做的。那这个垃圾的部分呢，你也可以让小朋友用一些纸屑啊，或者是其他的东西来去替代。那只要是我们的这个垃圾桶可以装得下，就可以放进去。那它这边还有一个机关，就是车门的部分，
它是可以去打开的，两侧的车门。里面的这个方向盘还可以这样子旋转，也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些座位的细节做得非常的精细，从前面也可以看得到。另一边的车门也可以这样打开，细节做得非常的精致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它的最上方这边有这个声光的效果。那它是用纽扣电池，所以这边有一个绝缘片，你可以把它拆开。那如果不玩的话，可以再把它插回去，就是避免它的电力就是一直的流失。然后旁边这边就是它的这个声音发出的喇叭孔的位置。然后它的车灯这边两侧红色、蓝色的地方，它会有灯光闪烁。那我们先把这个绝缘片拆起来，放在旁边。那我们先来听第一个音效，绿色这个。是一个汽车引擎发动的声音，可以看到刚刚这边都有这个闪烁的样子。接着我们来听中间红色按键，这是儿童歌曲，有2首。那在玩的时候就可以搭配这个音乐一起。再来是最左边黄色的这个按键，小猫钓鱼，小花猫去钓鱼，不会追蝴蝶。它有一则的故事。结果有鹅，再按一次会有这个古诗。吃相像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。那这是它的声光早教声光的这个效果。再来呢，它有这个摩轮的设计，也就是轻轻一推，它就可以滑行一段距离。很适合给小孩去玩玩看。那当然，你如果说推得越大力，那它就会滑行得更远。这一款可以让小朋友去认识垃圾车的机关，还有功能特色的玩具车，快一起让小朋友来玩玩看吧！